我说我很害怕看到这样的新闻，是因为他也会勾起就是那种感觉，那感觉是很可怕的，就是到你会想要你会想要结束自己的那个是非常可怕的事情。今天是不是要聊天吗？聊成这样。炎亚纶直面早霸凌过去，主打原因很励志。是因为你忽略他，然后是因为你急于想要融入，所以你把独特的自己视为怪物的。但事实上，他是最可以支撑你的，最珍贵的。炎亚纶发行新一批《亲爱的怪物》，希望大家勇敢地活出真我，眼皮看来心理素质很强大。我们眼中再顺利的人，他一定有他不顺利的地方，所以我永远不会觉得自己的不顺利是不幸的。现在想，回想起来，原来他之前就透露过，国中曾遭受霸凌。要一步一样，就是群起围攻，这样，这是一个非常畸形跟荒唐的一个集体意识吧。刚从美国回来的时候，在美国是可以老师讲完课，觉得如果太拘谨或者想放松一下，你可以站起来走一走。所以我就会有时候受不了，就站起来走一走。那我觉得是正常的，但是他们觉得你怎么那么奇怪，教科书被丢来丢去，然后或者是整个书包在垃圾桶里，曾经都有过这样。当时也是很恨，当时也觉得为什么。到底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这样子，国二是最严重的。那时候是好像是直接跟爸爸说，我想去找医生聊聊。我用就是最后的一丝力气做出这个很理智的抉择。我觉得我如果再不去的话，我可能会不行这样子。总之我已经有到吃药，对，非常少量的，起初可以让你觉得比较缓和，但久了你真的会像蒙了一层纱，你对很多事情都是麻麻的，是没有什么感觉，你也不会很开心，然后你也不会很难过，你只觉得如果再吃下去，我会不会再也没有情绪？就还好是可逆的，就是这个情绪是没有，就是被制约成吃药的时候的那个样子。你不可能就吃药然后期待它好，因为心理这块问题是你得自己去面对的。然后你得想办法去解决它。停下来之后，我重新又开始有一些感受，但是就会变成说，我知道我必须面对它。也许这就是一个过程，然后这个过程就是，也许会带我到一个不同的视野。我觉得是这样子。之前某个韩团团员离开的时候，我也有发一个文。是钟铉吗？听到钟铉这个名字，在出现在这样的新闻的标题下面的时候，就哇，因为我一直都知道韩国的娱乐圈压力是非常庞大、非常压抑的。要下去还是要站着？要下去还是站着？常常有就是在钢索上面决定，我到底要放弃，我还是要坚持走完这一段？需要更多的关系。那时候，他那个新闻出来的时候，啊，天哪！你现在要哭了。我刚才已经忍住了，你刚才要给我哭了，天哪！我知道那个很可怕，那真的太可怕了。我说我很害怕看到这样的新闻，是因为他也会勾起就是那种感觉，那感觉是很可怕的，就是到你会想要你会想要结束自己的那个是非常可怕的。会像是那样的粉丝，那种心里算，就他的名字就粉丝随便提的，所以你刚刚一讲就觉得哇。所以我刚刚没有提名字啊。你刚刚讲钟铉，是你讲名字，你讲的。我说一个韩团，我刻意不讲名字。我曾经一段时间就是活在这个有点想要报复的这种心态下，对。那你有真正付出什么行动吗？没有，我就是把自己活好这样。其实我就说我要好好的活着，就是对他们最好的报复。我唯一想要办法就是让你每天都看到我这么不喜欢的我。
这是你支持你进演艺圈跟带来演艺圈的动力？不能算是全部，但我当时确实带着这个情绪。哇，这张很厉害了，因为至今对啊，还是每天可以。这张蛮厉害，这个称赞是。没有，后来其实没有多久，我也就放下这个奇怪，不奇怪啊。我觉得那时候对我来说是一个，因为我走不稳了，我拿着的一支拐杖，然后就看到很多一些新闻。就是反对很多性平教育这一类的，或是说对于体罚，或是对于霸凌这件事情避而不谈，我就觉得怎么能不谈？因为很多烦死，很多人都很痛苦，就是没有人愿意去发现，或是及时的伸出援手，这样搞不好还有点感谢他们。长成现在的自己。因为我觉得我的意志力真的比一般人强很多，就搞不好他没有给我这段历练，我就走不过那段时间。